尔门特罗斯。这场比赛呢，他是首发。好了，裁判已经吹响了比赛开始的哨音。各位球迷朋友，您正在收看的是由咪咕视频和移动高清为您带来的2024年中超联赛第六轮，深圳新鹏城坐镇主场华安体育中心体育场来迎战武汉三镇的比赛。他的左右的调度能不能做到及时、合理、高质量，这个可能会成为这场比赛深圳队能不能打得好的一个非常关键的。是，来看看啊，三镇这一次扣一下，左脚的一脚低射，冯鹏扑出来跟进再补射。哎，在门前有一个身体接触，裁判这一下并没有想上。来自于哥伦比亚，就是胸部一挺，来到门前，门德斯闯过门前大门，哎呦，哎呦，这个球在门线上挡出来了。余卫啊，这个补位非常精彩，这是余卫立大功啊！头球再顶。刚才这球送的不错，三阵退回来之后啊，这个四四二的防守的阵型其实站的还是比较紧密的，这一下又断下来，有反击的机会。文德斯想往左路给，给过来了，远端呀，看到了，是还回不来。嗯，哎，这转移漂亮，给过来了，一打一。嗯，还得往回走，后点有了头球，好球，一下再扣，左脚兜，哎，错进错出了，亚哥，二门特罗斯门前。空门，推射球进了。这个球是不是吹越位了？嗯，这个球不知道吹的是不是迪亚哥之前那一下的越位。你再来看一看啊，迪亚哥阿尔门特罗斯啊，确实确实越位。最后这一下倒是没问题。横向的转移。自己来了，哇，漂亮！这个球啊，这是一脚超级惊天世界波呀！今天刘越的状态啊，从上半场下半段开始啊，就直线上升。前有追兵，后有堵截啊。对，现在就是咱们之前说，张玉东他在后腰位置上，实际上他需要站里的球，但是这一次谁是八号位？转过去了，嗯，哎呀，哎呀，分球时机不好，是现在后腰不在位置上。恩里克来了，三线齐发，这球传的。郑志鹏，哎，这球有机会。嗯，阮阳左脚打门，二门的罗斯再抢。嗯，最后吹了二门特罗斯背后的犯规，就是当把对方的防线压扁之后，这俩人倒是都站在对方中卫身前。看看这一下，亚哥，嗯，哎呦，溜底线，后门柱，中间给，漏一下，机会啊，哎呀，可以再给，脚后跟一踩，大门，还有还有有啊，进，这球进了，这球进了，安永佳替补登场啊，完成了常规时间最后一分钟的绝平。其实阮阳在后点的那一下就应该有打门的，就这一下应该有打门机会，嗯，但是踩的这一下很漂亮。是啊，刚才田一农这脚大门啊，这个姿势我们仔细观察一下啊，应该也是外脚背侧着身子撩了一下。看看这一下二点球，上面的人不够啊。嗯，好，这样的话，刘明辉是吹响了全场比赛结束的哨音。这样，第六轮最后一场开打的比赛，深圳新鹏城呢，最终是在自己的主场
1-1战平了武汉三镇。